说实话，本来是直接等魅族的，但是谁能猜到这老登居然又明目张胆、光明正大的延期了，属实无语。思来想去，还是炒个冷饭成本最低，现成的南韩小魅族，通开简单瞧一瞧，朋友们就全当是闲聊吧，扯到哪儿算哪儿。三星 S25 Ultra 上手果然没有令老夫失望，不知道大家是否还记得之前的机模还原度近乎100%，个人觉得相对价格说破天也是确实比较一般，尽管更轻、更薄、更窄，不再直接顶手的握持，勉强倒也算得精彩，但无论视觉亦或触觉，比铝合金还像铝合金的钛合金机身处理，咔嗒咔嗒摁起来依旧比千元机更千元机的按键回馈，以及莫名大了2圈还闪耀着拉丝光泽的梯形镜头带口，无不令人陷入深深的自我怀疑，似乎除去正面亮屏观感，再无任何可圈点之处。甚至这样论起来，周身处理还不及身形相似的红魔，尤其糟糕的边缘过渡，直接对冲圆角改善，导致拿起来依旧非常硌手，只不过是硌的位置换了换。反正别的先不说，如果摘掉品牌光环，纯论整体的质感，放到国内其实恐怕很难突破4500左右。抛开细节，回到设计本身，哥们儿这把看起来核心主旨就一条，不影响屏幕尺寸的前提下，视觉与手感双管齐下瘦身，以减轻普通用户在面对这样一款原本以大著称的砖头系列时的掌控焦虑。从直角改圆角到机身变直边，从削薄减重再到刻意加大的镜头带口，无一不在为此服务。这也使其反倒可能成为了目前最为简洁、凝练、紧凑，同时又最接近于原本手机定义，无需纠结任何奥利奥干扰的大屏 Ultra 机型。如果从这点出发， S25 Ultra 确实又是比较成功的。正所谓大道至简嘛，类似索尼，它或许无法兼顾每个人的想象与诉求，但确实在完成既定目标的同时，保持住了纯粹的气质，由此产生的宁静、平衡、稀缺韵味，很可能恰好正是不少朋友眼中高级感的来源。好了，不知道大家觉得 S25 Ultra 这把看起来如何？本轮设计可还复当年之勇，你又愿意给它打多少分呢？欢迎弹幕留言参与互动。新版手写笔拆掉了电池以及蓝牙和诸如速度计、陀螺仪之类感应元件，几乎变成了纯粹的塑料棍。不过重量手感基本与前作保持一致。新版屁股比之前稍更小，凸起也更少。参考前作，两者可互插而不用担心卡住，只是旧笔插新机锁不住，新笔插旧机突出多也很松垮。功能上隔空手势、蓝牙遥控之类的是彻底没废了，为系统性的不支持。即便 S25 Ultra 搭配旧版手写笔也没用。不过触控、压感等与写画相关的部分确实并无明显阉割迹象。三星笔记为例，笔触同前作一样顺滑，也一样能根据压力大小与执笔角度的不同呈现丰富细节。当然该说不说，还有一项特色得到了完美传承，就是这根笔，尤其是近2代自带溴盐的效果，类似烧焦的塑料混合氨水的味道，闻起来臭的非常提神醒脑，直击灵魂。关键据我多年观察，好像还几乎并不会自行消散，速度非常缓慢，除非你想出好招专门处理了，否则就是终生了。屏幕前的朋友注意，浅尝即可，千万别猛吸，不排除这玩意儿可能伤身体。震动中规中矩，总体与前作一致，但或许调教的关系微微弱一丢丢。结果传输不知何故兼容性下降，手头的10Gbps、20Gbps 两块盘连接前作正常，但是到了 S25 Ultra 直接全军覆没，均未正确识别，唯有 5Gbps U 盘倒是没啥问题，实测速度放早前肯定是很有优势。不过 10Gbps 接口满地跑的今天其实也就那么回事了。个人觉得接口的2个亮点功能，一个是通过 Good Log 当中的相机助手可以打开视频外部存储，那么正常情况下拍摄视频时将直接存到外挂硬盘当中，极大扩展空间，很有专业气质。另一个自然就是三星 DeX 桌面，不论有线无线，连上后都可直接变成安卓电脑，手机屏幕可作为触控板，采用有线连接时支持 4K 高分辨率，以及同时运行5个以上 APP， 投屏与手机互不干扰，非常适合临时做一些会议演示工作。只是由于手写笔的阉割，不能再潇洒的遥控翻页了。另外注意，画面只是演示，受限于运存，大型游戏实测在3到4个左右，更多就会顶掉。同时如果真想这么玩，手机得装散热器，否则非常的热，其实仅能坚持很短的时间。
外放和震动一样不思进取很久了，曾经都是可以作为参照物的存在，但如今放到旗舰堆里，听感说实话并不算出彩。最大优势或许在于稳定均衡，几乎所有时间听起来都差不多，不像很多机型喜欢额外增强某些特定频段，导致当你切换曲目前后听感其实会有点割裂。翻译过来就是三星确实不咋挑曲儿，效果参考小米15 Ultra， 简单听听看。升堂请坐，跪判跪别出声先跪，听我判师生恶果无风受圣人双愧，人吃人高升便无过，还跟满堂小手高谈论阔判，何人自有何人我。其他音频相关软件层面再挑两个小点。Goodlog 中的音频助手除仍旧提供了其他手机无法比拟的丰富设置，新版还额外整了个小活，可为音量指示面板添加动态主题，效果和自家键盘上那个比较配套，都是非常的花里胡哨。但是如果不喜欢，也能自定义其他静态主题。然后系统设置中的单独播放应用程序声音，可在连接蓝牙设备时指定哪些 APP 的声音走蓝牙，哪些依旧由手机播放，避免互相打架。比方你可以整合进驾驶模式，开车的时候让音乐或者小说走车机，而导航和微信还是通过手机来播放，省得一路总是被导航打断，故事听的巴拉卡叽。影像部分除超广角升级5000万像素，其他貌似都没变。总体相较市面各家 Ultra 是个什么水平，网上相关内容也比较多，这里就不展开了，还稍微讲几处相关软件部分的小特色。首先，现在支持前后摄像头同时打开了，可直接双摄录制，这点对很多内容创作者来说可能比较实用。双击调整前摄画面大小，拖拽调整位置，最终视频是以画中画形式保存还是分开存储，都能自由选择。然后 Goodlog 的相机助手下也有些并不常见的专业项设置，比如前面提到过的视频可以保存到外部存储，其他还有变形镜头校正，甚至音频监听，也就是能实时听到你录制的声音，确保效果。支持扬声器、HDMI、USB 以及蓝牙，各种连接方式很全面。最后值得一用的小东西，相册当中除下方的两个编辑选项，往往通过上拉图片弹出的 AI 优化会更实用快捷。这玩意根据不同画面内容自动识别匹配选项，包括但不限于重录、动态效果、背景虚化、去除镜头光晕、清除反射或者阴影等等，所有选项没什么限制，不论手机拍摄亦或网络下载的图片均可使用。举几个例子，重录类似一键修图，把你觉得有点不满意、不够抓眼的照片重新调整对比度、锐度、色彩等，在不过分的基础上变得更加通透讨喜。就是目前算法会把正常景深虚化也误判为模糊一并处理掉，某些时候可能有点显假。清除反射好理解，消除玻璃反光嘛，不知道大家觉得这个效果如何？最后，动态效果应该主要就是为制作动态壁纸而生，不管什么图都能一键变成视频，模拟立体空间的那种，也还算比较有趣吧。屏幕部分，息屏光谱反射绝对属于当下机圈中没有之一的巅峰呈现，平均仅为 1.58%， 黑的纯粹、深邃且离谱，可以十分肯定的说，远超你见过的任何机型。这东西所带来的好处不单单只是户外强光下的可读性提升，微妙的加成无时不刻都存在。最简单的一点，室内场景点亮屏幕，随便什么手机，其实你都能看到自己的倒影，但这哥们儿此时基本零干扰。不过当然，现在也可以通过抗反射保护膜实现差不多的效果，比如小米 15S Pro 那张是吧？个人是强烈推荐的。可视角度收波点也是比较糟糕，或许受限于此以及抗反涂层的关系，点亮屏幕仔细观瞧，始终都会令人觉得仿佛有个类似光斑的圆形虚像在屏幕后方随视角运动，观感色温比周围暖，暗光下甚至比高亮时还更明显。不知道朋友们小时候是否玩过光山画，就有点像那个效果，尤其在显示中性纯色画面的时候，甚至有点晃眼。亮度方面，全屏手动平均最大亮度 538.7 尼特，10% HDR 窗口1564，全屏激发大致1600尼特，4支 HDR 窗口在2800左右，开启额外亮度，手动将直接怼到逼近1000尼特，平均965，颇为生猛。只是总的来说，均亮水平相比目前国产主流显得就比较一般了。实际激发策略与前作保持一致，哪怕只有1万勒克斯照度，都是直接干到头，丝毫不留手。抛出10到13万勒克斯的理论极限环境，日常户外这哥们儿大概率都将是
更亮更清晰的那个。不过可能因为后置光感有摄像头代劳的关系，激发逻辑依然有点难以琢磨。例如熄屏状态背向强光，它甚至会有个预判，亮屏与激发同步，无需等待调整。可是，一旦变成亮屏在先，就没反应了，除非手动开关一次屏幕或者切换一次自动亮度，否则并不会激发。就算有时激发了，离开强光它又不自动回落了，这种似有若无的体验，我觉得不咋通畅。暗光灰阶可能不少朋友已经忘了到底是干啥的了，所以今天这里借机再简单说明一下。本环节主要是拷打屏幕的极暗光性能，或者评估比方当你使用系统以及 APP 的暗色主题时，是否会遭遇明显的画质下降。通常一般来说，只要在左侧颜色与亮度下通过，即算合格。不过为节省时间，咱们直接上的都是极端标准，也就是右侧这种，单看色号就知道难度高不少，更不用说目标亮度还仅有左侧的 1.5%， 其实比较变态。总之通过的话基本可以横着走，有些异常也不用过分纠结，毕竟日常实际你很可能根本就看不着。简单了解。回到 S25 Ultra， 由于前作表现实在过分拉胯，所以本代绝对可以称得上是史诗级提升了，表现很均匀，没有显著问题。S24 Ultra 几经更新，虽然也还是满屏噪点很抹布，外带飘着一抹绿，不过确实相比当初首发的时候改善不少。值得注意的是，本次 S25 Ultra 的暗光效果提升并非通过限制最低亮度换取，全屏手动最低亮度依然可以杀到1尼特，叠加极暗模式更是仅为 0.66 左右，比常见一般手机低得多。最后再补充一点，近几年三星屏幕还有个或许没有人讲过的隐藏特色，就是尤其本系列上沿边缘位置连带前摄周围，严格讲亮度是略微高于其他区域的。起初只在大视角下隐约可以观察到，但随时间推移，大约1年到1年半之后，因为老化速度不同，积劳成疾，就很可能发展成画面中的模样，在正视角下直接出现明显类似烧屏老化的痕迹。有兴趣的同学不信邪，可以随便找几张纯色的图片，比如灰色，调整亮度或者转换视角试试看，看不出来自然最好，但如果已然出现，那说明你用的三星 Note 或者 Ultra 绝对是正版，且该换手机了。温馨提示，再晚可就不好出了啊，得抓点紧。11的暗光蓝光默认模式蓝光波峰大致459纳米左右，虽然加权高能蓝光占比相较国产手机没啥优势，但切换自然模式或者开启护眼都可立马获得改善，并不构成任何问题。不过全程480赫兹的调光频闪嘛，就属实半点余地都没有了。相比目前国内水平，数值上可以说是非常的晃眼，即便高亮区间 SOM 也都在 0.5 以上，低亮区间则更是堪比致死量，闪烁百分比或者说波动深度可达 100%，SOM 为标准要求的 500%， 随便找台国产终端都能看到这个差距是有多么的夸张，不愧为三星 S 系列是吧？连 SOM 曲线都得拐个 S 弯。总之，如果你对频闪敏感，什么三星、苹果之类的想都不要想，非得挑战，需做好眼睛别裤腰带上的觉悟。色彩没啥可说，追求明快讨喜，默认模式即可。想要准头就选自然模式。此时不论 sRGB 也好，还是 P3 广色域也罢，平均色彩偏离最多在1左右，非常标准。触控采样，系统 UI 下120赫兹，频率波动范围极小，万点方差只有 0.75， 约等于直线。游戏中开启触控助推，平均约239赫兹，这时候曲线就没有刚才那么的规整了，多了一些波动。其实严格讲，恐怕不比上回 OPPO K13 稳定。最高采样毫不意外还得是手写笔的感应采样，不区分场景，只要使用手写笔就是480赫兹。有意思的是，这根笔触控最稳定的时候，很可能是在游戏当中，比在三星笔记里都好使。除了没有人会用手写笔打王者之外，没毛病。点击延迟，其实哥们一直都不咋地，比方我就从来没用三星抢上过啥东西。不过好消息是，本代终于基本达到了国产主流旗舰水平。打开设置中提升灵敏度开关的前提下，参考小米15 Ultra 微微弱一丝。更有度实测，由于两者 APP 界面缩放比例拉不齐，所以看着仿佛是小米更好，但理论上来说应该还是差不多。最后还是再补充一个可能一般不会关注到的地方，就是即便同为120赫兹刷新，三星的显示响应速度比常见会更好一些。这个估值我还真测算过，但过期太久就不提具体了，只能说大概等效国内的144赫兹刷新屏幕。同等条件下，动态显示效果相对清晰干脆。关于性能好像也没啥扯的必要了，剩下时间还是再瞅两眼 One UI 吧。总体而言 7.0 开始提升确实很大，动画更丝滑，元素设计更整洁合理现代化，负一屏也终于不再那么过于频繁的被自动误杀。几点个人不满意之处，首先仍然不支持全应用双开，虽说通过安全文件夹添加 APP 并创建桌面快捷方式倒是能一定程度找补，但由于它与系统之间是平行隔离的关系，文件甚至剪贴板都无法互通，所以在实际使用当中会遭遇诸多不便，还是比较痛苦的。期待早日加入原生全应用多开。然后当国产机件都开始以小窗能够调整透明度为卖点时，这哥们儿作为该功能的发起者却莫名其妙的砍掉了，着实令人挠头。网我还挺喜欢的，转发本视频让
三星看到悬崖勒马，在即将到来的 8.0 中抓紧加回来。再然后，尽管在隐私、安全、权限监控等层面有的没的也搞了一堆东西，但依然没有对摇一摇广告关联启动的问题给到便捷的针对性解决方案，无疑非常落后。但是这点目前倒确实也有能勉强对付的办法，一会儿再探讨。最后，虽然为了避免蒙圈，本次 Good Log 当中新增有效设置板块，动了哪些东西会统一显示在这儿，方便自查关停。但老生常谈，就系统目前总体状态来说，我觉得还是过于错综复杂，自身设置嵌套重叠，各种中文翻译不知所云等问题依旧存在，都有待继续梳理改进。几处新增 Good Log 中 Home Up 新增主屏幕 DIY， 突破传统自定义，可以任意调整缩放、变换图标或者组件，也可以随便添加你喜欢的贴纸、文字等元素，拥有近乎无限可能，自由度拉满。欢迎设置好的朋友评论区分享桌面效果，我就不挨个折腾了。音频橡皮擦也挺有意思，可根据设置一定程度自动分离时长大于2分钟的视频当中的音频，突出你想要的部分，弱化其他，比较适合处理演唱会现场录制的内容，直接进行降噪或者分离人声与伴奏。实际效果朋友们可以简单感受一下，不过注意这里的演示很简略， debuff 也比较多，正常情况下效果应该会更好些。南方要是我的歌，我的家就住在黄土高坡。最后，这版 Good Log 当中还新加了一个屏幕助手，支持为每个 APP 单独指定屏幕超时时间，同时也加入了息屏挂机模式，更加灵活。但是讲面对三星这玩意儿，最大苦恼就是功能多到既用不过来，也根本没法说得完。细想了一下，其实里外里个人最常用的小功能还是 Good Log 的老三样。首先，侧屏闪光，看到这个名字，恐怕不少朋友印象中的模样还停留在曲面屏时代那种来消息时屏幕转圈闪几下的样式。但 Good Log 中早就提供了更有趣的满屏特效，可以任意设置贴纸、图片、颜色、动画等等，同时支持息屏与亮屏，也不影响触控。众所周知，由于我是个十分内向的人，除了不喜欢接电话，甚至都不想回消息，所以我就设置成了这样或者这样，感受上确实更有动力一些。但是如果你不喜欢花里胡哨，脱离了低级趣味，也可以让它直接单纯显示对应 APP 图标。One Hand Operation 毫无疑问市面最强大单手辅助，可针对不同角度、距离甚至位置映射几乎任何快捷操作。什么地步呢？火力全开的话，保守估计起码2000多种搭配组合吧。我一般是短距横滑返回不变，但是短距下滑，左手设置为下拉屏幕，右手是直接变成小屏，就比较符合直觉，在腾不出手的时候很方便。下一步我应该会把快捷工具融合进来，比如设置成短距上滑，省得去下拉控制中心了。最后 Notice Star， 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同样的情况，就是比如聊微信或者 QQ 之类的，看到对方撤回了一条消息，而你却并不清楚他发的到底是啥的时候，就简直了，可太想知道了。这种情况就需要 Notice Star 了，验过留痕，只要不是语音、图片之类的副媒体，即可完整看到撤回的究竟是啥。不过这点其实只是 Notice Star 的副作用，本质还是简化版的类似早年间黑莓 Hub 一样的消息中心，防止错过信息。十分期待有朝一日能做成完整版，所有消息类型皆可留痕，那就无敌了。接着我们再探讨几个设置上的问题。有时候接打电话可能会遇到对方搞了个浮夸的视频彩铃，在通话界面强制播放一个莫名其妙的视频，再结合本来就很吵的铃声，属实有点闹得慌。那如何才能屏蔽呢？找到系统设置中的软件信息，猛戳编译编号，激活开发者模式，找到 Video Ringback Tones， 打开这个开关即可。
然后如何关闭恼人的应用商店推送？这东西是真的有点烦。正常思路肯定是打开应用商店，找到设置，关闭获取新闻和特惠，是不是以为就不会再有推送了？但其实还差得远。继续下滑查看通知设置，惊奇的发现这破玩意居然是关不掉了。于是你寻寻觅觅来到系统设置中，打开了通知高级设置，管理每个应用程序的通知类别，再次返回应用商店设置，终于可以一口气关闭多达7种通知了。然而最后定睛一瞧，依旧有一项关不了，人都麻了。先别慌，最后一把正确流程，打开系统设置，找到应用程序，看到右上角的3个小点了吗？点开选许可管理器，最下方选权限，然后进入通知，再找到应用商店，选择不允许，非常 nice。此时回到应用商店设置，查看通知，就是彻底关闭状态了。其他应用同理可以直接到这个位置尝试关闭，或者对于三星自带的 APP， 也可先在系统设置应用程序、三星应用程序设置中简单关一轮试试，这里能直达每个 APP 本身的设置界面，省得挨个去找了。关于开屏广告与摇一摇，某种程度上并不需要去鼓捣什么奇怪的第三方办法，比如100%出现的单纯开屏广告，尤其关闭位置固定的类型，就算包含摇一摇也无所谓。我们打开一次，先截图广告保存，然后找到模式和日常程序，点加号创建，设置触发条件，搜索应用程序打开，找到对应 APP 点完成，接着添加操作，搜索红，这是个原生按键精灵，程序无需选择，点下一个。接着你应该会看到录制菜单，此时打开相册，找到刚才的截图，点击录制后，快速点下广告截图中的关闭按钮，紧接着点停止，结束录制，保存，名字随便起，比如关闭左上角广告，延迟开始时间主要是流出广告的加载时间，0到500毫秒甚至是1000毫秒都有可能，根据实际情况调整，最后点击下方保存，这样一个简单的程序就做好了。意思是如果这个 APP 启动，则系统自动点击左上角关闭开屏广告，正常情况下百发百中，无需额外耗电，无需联网，更没有额外识别延迟。如果没中，进一步修正录制红当中的点击位置，或者调整延迟时间即可。需要说明的是，整个制作过程远没有看起来复杂，其实你最多实操2遍就索然无味了。那么假如开屏广告不是100%出现，或者类似澳门新普京每次关闭位置都不一样，更有甚者需要多次关闭咋办？这就需要多尝试了。配合高级选项，不管你是通过在执行红之前加个确认按钮，还是多录制几个红，亦或同时匹配4个角，执行前手动选择等等，反正重在研究嘛。然后咱主要就是说摇一摇这个事儿咋办？曲线救国倒也能办。首先还是到开发者模式，在其中找到快捷设置开发人员磁贴，打开 Sensors Off 开关，然后在控制中心将其移动到右上角备用。这个东西的作用是一旦开启，将关闭手机中全部传感器，什么光感、重力、加速度、指纹识别，甚至连带摄像头都是原地下线的，非常终极。你可以在每次使用新普京时手动开关一下，也可以按照第一种方法通过录制红自动执行。这也是为什么要把磁贴挪到右上角，因为录制的时候更方便。总之组合玩法很多，规则全由你来定，时间关系不多赘述，朋友们试几把就知道了。主要是自主性强嘛，使用起来也会比较放心。最后想说的是，这个模式和日常程序功能非常多，其他比如像前一阵儿莫名冲上热搜的什么苹果息屏录音功能之类的也不稀奇，其实都可以在这设置。推荐有兴趣的朋友玩一玩，就算不会关闭广告，随手做个自动打卡、领金币、定时抢购之类的程序，也不是完全不可能。充电方面，45瓦快充，自动关机起充，10分钟充至 25%， 半小时 66%， 充至100%耗时65分钟，完全充饱则需88分钟。这里比较有趣的是，摆明40分钟 80% 左右电量是个关键节点，往后就慢了。此节点按和设置当中电池保护的最高档位，不考虑续航的前提下，其实它非常希望你只充到 80%， 一方面能保证寿命最大化，另一方面40分钟的时长也算可以忍受。只可惜本来电池就不大，只充 80% 更没得玩了，这个打算并不现实。续航5000毫安时电池，也许得益于 SoC 与系统升级，相较前作能进一步有所改善，但建议谨慎乐观。反正我用过的三星都是，即便起初还行，也没啥大用，最低起码半年以上，等你装满各种 APP 了，才会开始接近真实表现。而这个真实表现呢，大概率偏向中规中矩。好了，总结一下，整体看下来 S25 Ultra 起码硬件层面可以说是毫无吸引力，摆明就是纯粹的过渡待机，甚至很难将 Galaxy 的名头依旧贴切，或许不如直接叫 Good Luck G25 Ultra 更加扣题。凭借高度自定义系统，好歹继续吹一吹，世界上没有2台一样的三星手机。反正尤其如果是首次入坑的朋友，直接收台 S24 Ultra 显然才是明智之举，不仅同样能玩上接下来的 One UI 8，还能体验下最后的完整版内置手写笔，性价比简直无懈可击。
说到手写笔，作为经典三星品牌符号，与贯穿 Note 到 Ultra 系列毫无疑问的14年灵魂支柱。这波不论是在 Ultra 上的功能精简，还是 Fold 系列中的就此砍掉，站在老用户情感角度都不可不谓非常遗憾。但话说回来，其实细想一下，广义客观看待，对于现代手机触摸屏以解决触控精度为核心功能的 S Pen， 确实早已完成历史使命。就算曾经看起来先进的什么隔空手势、蓝牙快门之类的，如今也落伍到仿佛抽象的行为艺术，是为了少数老用户的怀旧需求墨守成规，还是砍掉负累转向轻薄加长续航开拓市场？似乎横竖都不是件难以抉择的事情。结局在电容屏诞生之时便已注定，此刻你甚至会觉得三星的拔刀速度好像属实有点太慢了。总之，坏消息是内置手写笔必须得砍，但好消息是接下来究竟用什么延续本系列的独特性，以及得益于分割最终拥有了更大发挥空间乃至不排除平台属性的 S Pen 将以怎样的全新形态重新定义交互，一切的一切都再次充满了未知。咋说呢？有趣的事情或许才刚刚开始。OK， 不知道朋友们如何看待？你觉得未来 S Pen 还有机会再续写传奇吗？欢迎评论留言分享观点。以上就是本期视频全部内容，感谢收看，我是大手哥，我们下期见。